这是一段苦难而又辉煌的历史，这是一个伟大与罪恶并存的人。他短暂的人生，匆匆而逝的王朝，如此生动而不可思议，如此辉煌而又伤痕累累。救的我，我是赵铁憨的阿仁。我们是奉命抓开河逃犯的，这差事要是耽误了，你可担待不起。再敢说，要你的命！大人，小弟不敢，小弟不敢，小弟不敢。哎呀，老弟，跟我走。豪杰，小心！不知好歹的东西！大人饶命，饶命，饶命！夕阳西下，不知明日是否还会升起。风很凉，还是回去休息吧。走吧。慢点。彻雪无宵日，卷帘识字频。庭梅对我有涟漪，仙露枝头。你是谁？难道你真的认不出我来了？你是姐姐，我是惠山呢。你是惠山，姐姐，我真的是惠山呐、啊，我是你的妹妹惠山。姐姐，我们分手的时候只有12岁。姐姐，你是惠山，是我的妹妹。是啊，冤死鬼，姐姐。怎么了，姐姐？天堂，这是地狱，这不是活人来的地方。怎么了？姐姐，姐姐，你怎么了，姐？
是啊？妹妹，你也要当皇妃？快，你快走，你别来这儿，你快走，姐姐，你快走啊！姐姐，等我报了仇，一定救你出去。报仇！成积善，知余庆；被鸡肘，于门庭。恐修明之不利，将负于先灵。愿勤于公俭。玉儿，哎，拿纸来。啊，娘娘，时辰不早了，还是去拿来吧。把内心的机遇都写出来，比憋在心里好受些。皇上，陆蝶儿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皇上，奴才看见过您，来了好几次了。陆蝶儿，你可是越来越不像话了。皇上，奴才知道您心里还是惦记着公主的，可您为什么不继续呢？这是朕的事，不要你来管。陛下，陛下，臣有些担心，特带禁卫来。陛下，过来。是，陛下。小陆蝶儿，你心疼朕，对朕忠心耿耿，朕何尝不知啊？啊？可是，陛下，奴才。奴才对不起您。皇上，奴才有件事儿一直在心里边憋着，可是陛下，奴才怕您知道会生气会伤心呢。我，你说什么？瞒着朕？陛下，您看看，这是什么？这是朕赐给公主的。是给公主的。可是陛下，奴才无论怎么说，公主都不肯收。奴才真是怕您难过，一直才没有告诉您。不美就这样的恨我，陛下。公主为何要这样对待朕？陛下，
违抗圣命。不，陛下，朕不得不把他幽居冷宫，几次赦免他，他都不肯出宫。难道给他跪下不成？陛下，你犯了欺君之罪。陛下，奴才知道，奴才是犯了欺君之罪，奴才心甘情愿领罪，死而无怨。皇上，你下去吧。将，太子殿下，此次中秋夜拜，皇上命下臣特来路上保驾，微臣时刻不敢疏待，望殿下还是坐在车里，以防不备。现在是盗贼风起呀。殿下，我从无害人之心，人也不会害我呀。殿下，害人之心不可有，防人之心不可无啊。驾驾驾驾。爱妃平身，谢陛下。皇上，小心。这是你做的？是臣妾做的。这是干什么用的？这是臣妾家乡的一个风俗，每年中秋时节，远离家乡的亲人用此俗以寄思念之情。爹，奴才在。传朕旨，即刻派人前往汾州，将野妹的家人接往东都。啊，这样啊，这样啊，这样啊。
陛下，您是说接夫人的？快去办吧。嗯，是。陛下，臣妾永生永世不会忘记你的大恩大德。陆丁儿，陛下，臣朕旨去汾州接野妹亲人的车驾，即刻返回。啊，陛下，您不是说？我说什么了？娘娘，您说这世上哪有这种事儿啊？那野妹身为皇帝之妃，却还在思念过去的男人。娘娘，这可是犯上之罪呀！皇上非但不怪罪她，反倒还把她的男人从汾州接到东都来。宪哥，红哥，宪哥，红哥，陈哥，他不见了啊！走，去庙看看。走，驾。嗯，陈哥，驾。野妹姐，哎，你过来啊。什么事啊？哎呀，你过来嘛。来来。方心儿，什么事啊？叶妹姐，你是用什么法儿把皇上给迷成那样了？哎，皇上这人真是让人琢磨不透。哼，那就别琢磨了。其实啊，皇上这个人是个很会体贴人的人。嘿，皇上待你不是也很好吗？嗯，不好，就是不好。哎，心儿，你看，嗯，这个做的怎么样？啊，野妹，芳心儿。给夫人请安，免礼。哎。野妹，这是，啊，这是给林夫人做的。啊，野妹，去汾州的人有回信吗？芳心儿，啊，来身子了也不点单。是夫人。圣安，娘娘平身。
谢陛下。嗯，陛下，夜风有些凉吧？这些天歇息的可好？嗯，托皇上的福，臣妾歇息的很好。嗯，臣妾闲暇时偶作一小赋。哦，请陛下赐教。去。嗯，恕至父承积善之余庆，将负累于先陵。皇后过于念于知足。嗯，陛下如果心境不好，臣妾还是……娘娘，还是你来念吧。嗯，是陛下。夫居高而思危，虑处满而防溢，珠帘玉帛之奇，金屋瑶台之美，虽时俗之崇丽，盖无人之所比。够了！娘娘，陛下，你在含沙射影。陛下，臣妾只是有些担忧，居安也要思危啊。朕富有四海，贵为天子，居安及时行乐理所当然。如今国泰民安，你让朕思什么威？啊，陛下，陛下。什么声音？什么声？回家，回家，回家！孝悌大作，起驾！啊！有刺客！有刺客！抓住他！抓住刺客呀！吩咐，此地经常有盗贼出现，你们要严加防范，格外小心。是，将军。
夏氏，你的勇气可真不小啊！啊，可惜呀、啊，可惜遇上了我啊！我要报仇，我要活的。上！我要杀了杨昭，我要杀了他，我要报仇，我要杀了他，我要杀了他。你何要杀我呀？我没有杀过任何人。我杀了你。放开他。嗯，殿下。放开。是殿下。松绑。是。去吧。下去。是。你不报杀了你，你就是白衣神侠。这么说，你是杨勇的儿子？我应该叫你哥哥，还是叫你弟弟？我排行老四。你是成哥？成哥？成哥，你还记得吗？小时候，我经常去太子府里玩，有一次我们去荷塘捉蛤蟆，我一不小心就掉了进去，是你把我拽上来的。我们起来后弄得满身都是泥，吓得公公们连喊带叫。可是成哥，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要这样恨我的父皇，而且还要杀我。因为杨广杀了我的父亲，杀了我的两个哥哥，害得我一家。你是说父皇亲手杀了自己的哥哥，杀了他的侄儿？不不，不可能，父皇他一向慈善，而且招弟，难道你真的相信这神话式的传说？我的父亲太子勇为人正直善良，从无害人之心，朝廷上下人人皆知。杨广不甘心居太子之下，便拉拢朝廷重臣杨素、宇文述，阴谋篡夺了太子之位呀，亲手杀了先皇，并下旨赐死了我的父亲。我们兄弟几人被迫出逃，他又派人追杀，小弟杨深被杀死，大哥杨言至今下落不明。成哥，你逃吧，逃得越远越好。殿下。儿臣恭请母后圣安。昭儿，昭儿，昭儿，快起来！昭儿，怎么你脸色不大好？是路上太疲惫了吧？来，快坐下，昭儿，可把母后想坏了。娘娘，哎，昭儿，这是母后特意让奴才们从冰窖里给你取来的浓脑汤，它会消热解暑。母后，儿臣喝不下。怎么了，昭儿？去拜见父皇了吗？他可很思念你呀。
进宫不去拜见父皇，就跑到母后这儿来了。陛下知道了会怪你无礼的。母后，这是真的吗？父亲杀死了大伯父，又杀死了爷爷，才当上皇上的。昭儿，你怎么了？你病了吗？你都胡说些什么呀？奴在恭请娘娘圣安。娘娘，皇上宣太子杨昭进殿。母后，儿臣告辞了。儿臣叩见父皇。平身。谢父皇。鲁丁儿。奴才在。赐座。是。太子请。昭儿，这一路可否平安？托陛下的福，儿臣一路上平安无事。平安就好。我的昭儿，又长大了。坐吧。昭儿，朕想让你见一个人。来呀。在。带进来。走。殿下，这个人你可认识？呸，卑鄙，放肆！陛下，微臣奉旨而行事。宇文将军，你为朕做了一件大好事啊。谢陛下。陛下，求您看在他是您亲侄儿的份上，饶恕他吧。你给我起来。你还是我的儿子吗？你身为太子，不但偷偷放走朝廷缉拿的要犯，你知道你该当何罪？陛下，杨成何罪之有？你知道吗？杨成是白衣神侠，犯上作乱，与朝廷对抗，难道还不够吗？你这个逆子，你给我滚回长安，滚！皇上，昭儿是一时糊涂，看在你是他父皇的份上，请原谅他吧。原谅，犯上之罪是要杀头的。陛下，你不是要杀了他吗？正是。陛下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。昭儿，你快去向父皇赔个不是。父皇会念骨肉之情，宽恕你的。你长途跋涉，刚刚来此，又要返回，万一路上有个三长两短，母后可怎么办呢？母后，昭儿，父皇急了会杀人的。儿臣主意已定，明早即刻返回长安。昭儿，那好，既然你不去，母后去替你赔罪。母后去替你赔罪。母后，儿臣何罪之有？为何要赔？
陛下，运河全程三段现已完成近两段，但都官麻叔谋督河不力，河工死伤太多了，各州郡纷纷禁表，使之未有之意，死几个人有何大惊小怪的？陛下，是几百万人呐。蒋作坚，依你之见就应该半途而废吗？陛下，臣的意思是，陛下所谓大义势必会让百姓付出代价，是督河不利更是百姓雪上加霜啊。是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杨玄刚有军表说聚众盗匪已缴大半，余部盗匪都已逃进深山，而此时正值外藩土一魂骚扰边界，杨玄感率大军即日赶往边界征讨土一魂所部。好，陛下，土一魂近来多次骚扰边境，杨玄感又只身一人，又多年远离战场，恐怕力不胜任。爱卿不必多虑，土一魂的腹中可汗是个大草包，朕曾亲讨此贼，不费吹灰之力便缴十几万。臣过虑了。宇文化及。臣在。近来白衣盗匪十分猖獗，你要为朕多动动脑筋。皇上，兰陵公主求见。皇上，兰陵公主求见。是。快传。皇上，公主来了。是啊。陛下。妩媚。公主，您请。坐吧。陛下，阿武有一事相求。妩媚，有什么事快说，为妩媚朕什么都可以做。阿武是为侄儿养成之事而来。阳城一伙自称白衣神侠，反上作乱，屡屡造势，实属死罪，朕不能姑息而待，否则会被朝廷所不容的。妩媚，你容我再好好想想好吗？那阿武告辞了。妩媚，妩媚，这些年来朕与妩媚仿佛咫尺天涯，朕从没想伤害过妩媚，也在时时挂念着妩媚，可你为什么离朕那么远？难道我在你眼里真的是一个杀人不眨眼的暴君吗？陛下，请不要追忆那些早已逝去的童年梦幻，那梦幻虽然美好令人神往，但毕竟都是假的。不，妩媚，那是真的，不是假的，是真的，那是真的。我们童年的一切，少年的一切，至今都历历在目，阿嬷不曾一时忘记过呀，这全是真的。妩媚，请相信这一切。
而打碎这些梦幻的，正是陛下你自己。是阿武曾经那么崇敬、那么爱戴的兄长，是阿武的阿摩哥。这些年，却是血雨腥风、同胞骨肉，为了争夺权威而相互残杀。这一幕幕、一桩桩，让阿武我永世都难以忘怀。如果说过去的回忆都是美好的话，它早就随着这一切都消失了。五妹，兰陵公主的面子倒是不小，皇上居然都动心了。哎，焦大人，放阳城还是不放，不是你我之辈议论的事啊。高炯、贺若弼这些前车之鉴，你忘了？该死！我这老毛病啊，他又犯了。陛下，臣以为这样实在不妥。白衣盗匪在朝廷上下弑伤百姓中为患，非同小可。从暴尸失踪、汉王被劫，到谋刺太子，这比比皆是死罪呀！可朕不能不念公主之情。你是知道的，这些年是朕有负于公主啊。陛下一向是鹦鹉捉住、胆识超人的君主。若陛下今年公主之情，又与儿女情长，免阳城一死，定会为天下人耻笑。本应是阴天连接着华夏南北，你是巨龙飞腾在神州西都，你是仙爷千年流淌腾不息，你是丰碑岁月沧桑巍然屹立。长城，你
是中国历史修的长城，你是烟火子孙自强的雄。